它叫 MV1， 它是一款就是工作录音用的监听式的耳机，就像很多人他会买 Shure 的监听式耳机来听音乐嘛。就是如果你预算有到，那今天我绝对推荐你听一下这款 MV1， 我是连考虑都不考虑，我就直接买它了啦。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麦式音响的 YouTube Channel。那很少产品是我在试完之后便想要直接掏钱买回家的。那我们今天所要开箱的主角 ，Sony 所最新推出的这个 MV1 半封闭式的监听耳机，它便让我完全有这样的冲动哦。那这款耳机其实它上个月的月中 NAMM Show 所这个露出的，同时搭配的还有这个 Sony 最新推出的 C80 电容式的专业麦克风。那讲到 Sony 的监听耳机呢，可能很多人有印象，就是日本内销版的 N1ST 以及 CG900ST， 那或者是我们上次所提到的7506。那 MV1 这次它的美金定价是399元美金，然后台币的话，我记得台湾索尼定价是不到12000，所以可以看得出来，台湾索尼他们在这个近期的定价上面可以说是越来的越佛心的这样，包含之前的相机类的产品 A714， 然后 A7S3、HDR5。然后还有到声音的产品，假如说 A3000、A5000、A7000， 目前台湾 Sony 它的定价策略几乎可以跟美金就是几乎是一样的了。好，那接着我们来讲到这款MV1 它的外观，我们先从外观开始讲起哦。首先在上面的海绵的部分，它跟7506的差异就是说，它的触感摸起来柔软度其实是差不多的，但它的触感又更柔顺纤细一点。那接着到它的这个支架的话一样，它采取可调式，而且是有刻度的。所以这个如果你对于说很要求精准的人，你就希望你每一次戴完之后，你的长度，因为你收纳你要把它关起来嘛，那你打开的时候，你就可以调整你所要的刻度，然后左右耳去做细节的微调。那整个耳机的支架它是采用了铝合金的设计。那时候我一开始拿到的时候，我一开始还以为因为很轻，我以为是塑胶，我后来一查资料发现，它真的是采用这种铝合金的设计，是金属的。然后它整体的重量呢，在200，我记得220几克，就是非常的轻。我觉得它轻到像我自己，我用我的 iPhone 加了手机壳啊，那个重量拿起来都觉得比 MV1 还重很多。那轻有什么好处呢？其实轻的好处在于说，你长时间使用下来，你会觉得非常的轻松。像我自己现在就很深刻的体会，就是耳机的重量这非常重要这件事情。因为像前阵子我不是有试那个 LG 的曲面萤幕 Flex 吗？那我就觉得说，以后我们会有越来越多电竞的产品，像 Sony 其实它有电竞的耳机嘛。那我就下班之后，我都会练习这个 Apex 线上的射击游戏，然后我一玩就是玩3-4个小时。那这样有时候上班的时候我会戴耳机，所以我整天用下来就是10几个小时。那我以前我在买耳机的时候，我就是偏好那种像 Focal Clear NG 或这种很大的监听式耳机，很重的，看起来很威武的。但是这种耳机我后来用了之后，尤其是在玩游戏，我发现它有几个缺点。第一个，很重，很重的话，你头戴就是你戴了大概2-3个小时，你就觉得脖子有点酸。那第二个就是这种耳机通常也很夹耳朵。那像我有戴眼镜啊，你夹耳朵，你夹大概也是1-2个小时，你就会觉得你的耳朵的交界处，你会觉得非常的不舒服。那第三个当然就是热啦，因为那种耳机都很大，那你戴着基本上冬天可能还好，现在夏天你可能戴个2-3个小时就狂流汗，而且你耳机麻烦是说你流汗之后，如果它是一些人工皮的材质啊，它就会变得油油的，那就有点恶心又很难清理，就你定期就要换一对耳罩。所以重量这回事情，就是我在接触了游戏，然后在接触了长时间使用之后，我真的觉得是非常的重要。所以这也是看得出来 Sony 这次 MV1 它对于一个这种工作者来讲，它是有多么的重视，就是长时间的带着它用的它的感受。好，那我们接着讲到耳机单体还有它整体结构的部分呢。首先呢，它的这个结构是采取了半封闭式的设计。那半封闭式的设计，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耳机的这种外壳呢，它开了很多网孔，以及呢还有那种格栅的外形哦。那 Sony 的工程师我看他们在 NAMM Show 上面讲的是说，因为密闭式的耳机它会有个问题，就是说我们耳机在播放的时候，单体运作的时候会有背波。那
密闭式耳机就是用这个背波去加强低音，但同时它会影响它的整个频段，因为你去加强了低音之后，你的低音可能变得过强，会影响你的均衡。那低音过强之后，它可能会影响你这种左右 stereo 的立体感，或是音乐的一些其他频段乐器的细节的表现就不见了。那 Sony 他们就选择这种半封闭式的设计，但同时半封闭式的设计它没有缺点吗？它也是有缺点的，它的低音会比较少。那 Sony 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它有说它搭配一个独特的导管的结构，其实这跟很多的这种喇叭设计很像，它就里面有加这种低音的反射管，我猜应该是这样子的结构啊，只是它没有讲细节。那接着还有讲说，针对这款耳机的单体，它是采用一个40nm的这个动圈的单体。那他们采用全新设计过的，什么意思呢？它这款耳机的频率响应呢，从最低5赫兹一直到最上面最高的有 80K 8万赫兹。那这个范围有多夸张呢？以一般我们人耳听得到范围，大概就是20赫兹到这个20K 赫兹，也就是20赫兹到2万赫兹。这是一般喇叭做的时候，大家都做到这个范围。那你想想看 ，Sony 它做到5赫兹到8万赫兹，这中间往上它多了6万赫兹，那下面低的部分它也低到5赫兹，就低到5赫兹，大家可能觉得，好像数字听起来没有什么很厉害。但如果你以一般的音响来讲啊，你音响可能你花个几十万，它的低音也就是到了不起20-30赫兹就很低了这样子。所以呢 ，Sony 这款耳机它的首先它的频率范围是比较宽广的。那当然 ，Sony 自家产品它有做这个Hi-Res 的认证哦。那同时呢 ，Sony 它发表这款产品，它也有讲说，因应未来越来越多这种环绕音效的制作，所以他说他这款是可以支援这个360他们自家的一个360 Reality Audio。但目前如果你要体验这样的音效格式，你只能买 Sony 自家的播放器，那搭配就是这款耳机去做体验。那当然，其实我体验一下，我觉得就是用两个耳机听到真正像音响那种环绕的效果，我觉得目前应该还是比较难达到。但是如果你说还有很精准的左右的定位，我觉得那种感觉是有的。然后这个耳机呢，它有的全新的单体嘛，然后有超宽的这种频率响应，那实际听起来感觉怎么样？我就直接讲一讲。首先，我觉得我一戴上它的时候，它给我的声音是非常自然开阔。但它开阔的同时，不会像说，假如说像我们之前讲的 Focal Clear NG 那种4-5万块的耳机，它戴上去的时候，它的那种听音乐的空间感、回音感给的，有时候你可以说太多。就是你今天是在听流行歌，但是你用这种 Focal 的高阶耳机，你会觉得你像在国家音乐厅听摇滚乐团或听电子音乐。那如果你用那种 Sony 的入门的7506来讲，你会觉得说，乐器太挤了。太挤是什么意思？就我今天我要听 bass， 我要听小鼓，我要听就是 hi hat 鼓的 hi hat， 我要听人声，我要听吉他，我都要很用力的去听。但是如果你用上了这款 MV1， 你一戴上去，它的声音乐器都分得非常的开，那个开阔的程度就如果你有学音乐的话，我真的很建议你要买这一支。为什么？因为它可以很清楚让你听到，不管你是 bass 手，不管你是弹钢琴的，不管你是管弦乐团拉小提琴的，你的那个就是你的乐团的那个声部就是会非常的明显。所以它的给我感觉，假如说你用 Focal 高阶耳机，你像是在国家音乐厅嘛，那你用 MV1， 我觉得它会像是你在跟这个表演者你们在一个小房间里面，然后呢这个房间它就直接演奏音乐，你直接在旁边听这样子。所以我觉得基本上它给我的感觉就是非常的自然，同时再加上它这个超轻重量的负担，我用它基本上我听7-8个小时我都觉得不会，因为我就是工作，我就这几天都带着它，就你用上它7-8个小时，你也不会觉得说就是不舒服。那当然，它的耳机接触面的这个材质是采用像是绒布的设计的就不是那种算是人造皮的感觉。有的人可能比较偏好人造皮，摸起来比较滑顺。但我觉得也是因为轻量化的关系，这个绒布戴起来当然没有像他们一些那种颈挂式耳机的材质那么的舒服，但我觉得因为轻，所以你在戴的时候你是基本上感觉不到它重量的存在的。那会不会夹头？我觉得也还 OK， 就是以我有戴眼镜使用上来讲，你戴7-8个小时，你也不会觉得很难过。好，那这款耳机基本上还要讲它的一个，我觉得它还有一个特点非常值得讲，就是说它非常的不挑前端的讯源。
好，那就讲它前端不挑这件事情上面，我先讲一下它的配件哦。这款耳机基本上它是采取了一个可换线的设计，那它是采用这个耳机端的入线的部分，采用 3.5mm 的这种，它就是立体声的接孔。那它在另外一端呢，其实是配备了这种录音设备常常用的叫 6.3mm 的接头。那如果你是一般用户的使用者，你也不用担心 ，Sony 还有附上这个转接头的配件，所以你就把它接在一起，你就可以接一般你的耳机了。那可换线的设计，当然对专业用户来讲，就是你的设备可以用得更久啦。那对于我们这种一般娱乐的用户来讲，就是说你一听到可以换线，你就心中就会这个想换线的小恶魔就会再次的唤醒，这样你就有很多的想要去尝试它各种的变化。但我建议大家一开始玩耳机就是场线为准，那你用久了，用了1年2年了，自然会对音色的你会有一个主观的喜好。当然，这样子的设计就是我觉得真的是很棒啦。就我比较喜欢可换线的设计，因为那种真的是，而且可换线的接头还要好，3.5mm 还是要好换的，要不然有些接头是比较特规的，就比较麻烦了。好，那我们接着来讲到说它不挑前端的这个表现。像我用它的时候，我依序有用，其实我一般在测试耳机，我都会用几个设备。假如说我就用我手边有的这种Mac Mini， 用 iPad 去直接让它直通。那记得直通完之后，我再让它接一些比较好的播放器。假如这次我就是用 ZX707 去做自家的那个算是小黑砖去做播放。那我之前有讲过说，如果是用 Focal 这种5-6万块的顶级的耳机，你用电脑去接啊，跟你用好的播放器去接，那个声音完全听起来是不一样的。它就是一个是0分，一个是70-80分、80-90分，就这个声音的人声的穿透度、空间感都不一样。但是你用 MV1 的时候，基本上你接像我接 Mac Mini， 我接 iPad， 跟我接那种最后 ZX707， 我觉得差距就真的不到10几20%， 就是它只在那种乐器的质感上面有稍微有差异，但整个音场音色的表现，我是觉得没有到很大的差异的。所以它这种好推的，我觉得这种特性也很适合说，你今天你不管是工作，就是你工作用的话，当然你录音室你不可能像有人录音室是土豪级的录音室，它是白金录音室，它设备是1000万设备。那有人当然录音室它是个人工作室，可能就是100万，你不能要求大家的监听的设备都非常的有到水准，或是都一样的。那时候对前端不挑的 MV1， 我觉得很适合工作室使用。那对一般消费者来讲，我觉得也算是一个福音，因为其实现在越来越多的人就是喜欢，你看现在蓝牙耳机、无线的耳机为什么那么流行？因为其实就是因为方便嘛。那你有时候你又要接什么耳廓，然后有的还 DAC 跟耳廓分开，那用的你就是随身系统都弄得很像家用系统，我觉得那个是以我来讲，我是觉得蛮难过的啦。那你就是手边有什么设备，你直接接上去，你就可以得到一个好声音。我觉得这也是非常棒的一个享受。好，所以综合以上几点，就是我们总结一下，你看它有着超级轻的重量，然后它有着超宽广的这种音域，全新单体的设计，然后平衡自然的音色，然后第三个就是讲说它的这种可换线的设计，然后对前端很好推，对前端基本上是不挑的。所以综合这3点，我觉得基本上我推荐给不管你是混音录音的那种工作用的人，或者是说你想要好好享受音乐，虽然它叫MV1， 它是一款就是工作录音用的监听式的耳机，但是我觉得就像很多人他会买 Shure 的监听式耳机来听音乐嘛，就是如果你预算有到，那今天我绝对推荐你听一下这款 MV1， 然后再去思考说要不要入手它。但如果我的话呢，我是连考虑都不考虑，我就直接买它了啦。好，那同时呢，我们麦斯音响也会展示这款耳机哦，所以大家有兴趣就想要体验一下这个 Sony 他们最新黑科技的魅力，都欢迎来我们麦斯音响直接体验一下。那这次的节目就到这边，如果大家有想要讨论的、想要听的，都可以在我们底下留言哦。我是 Alan， 这次的节目到这边，谢谢大家，我们下次见，拜拜。